派，欢迎回来，这一趴是特别来宾的时间。那特别来宾是谁呢？我们来看一下资卡。嗨，咪咕打油老师，嗨。AGV 美少女达人，除了是人形与场景的专业原型师外，对于美少女电玩作品十分了解，是台湾美少女领域的达人，也欢迎。谢谢各位。打油老师上次来过了嘞，没错，是的，所以其实大家对他还蛮熟悉的。为什么老师叫咪咕打油？是又要再解释一次了的意思吗？你可不可以看我们重之前的重播？谢谢。对不起，没有，开玩笑的啦。老师，你再讲解一次啦。真的吗？没有，之前因为玩模型的领域的朋友都喜欢叫我尤达大师啊。嗯啊，可是我觉得这个称号太有重量感，不太喜欢，所以。我就把尤达两个字改成相反、oh. 就变达尤。但老师最近那个就是这个电影又要上了，你要不要再改回来？昨天我就改回来了。真的假的？你改回来是不是？对啊，这样比较行一点。你好猛哦、喔、所以是可以随时变更动的，是暂时改回来。暂时改，对。好，上面讲说小游老师身为美少女原型师达人，居然移情别恋跑去做舰艇。我们有是舰艇还是舰娘？我们有照片，真的假的？看一下。啊，老师你要也是做舰娘啊？不是舰娘哎、欸，对啊，是舰娘的啦。舰娘的哦，是舰娘，她的装备而已。对，所以还有吗？照片还有吗？没有，这样子我做这作品稍微比较低调一点。为什么要低调？因为比较忙啊，哦，对，加上有新的手机游戏，所以两只手都忙得不可开交。原来是玩手机游戏啊。OK， 好，那好期待哦。就是那个其实是舰娘，还是算美少女的一环啦？是啊，是美少女。对，但是因为我做的比较考究一点，所以这次这个部分我就问了军武，专门做军武的朋友。哦，对，我稍微把它做。是什么？是你要做的、对，目前在做的那只叫什么？三层。三层。对，它因为这我非常想要做比较考究，因为原作者原型师，对，他在涂装的时候他。把他的装备就利用旧化，像钢弹一样啊，旧化做出另外一个很有层次的一个重量感。因为如果你只要连美少女像原本这个构图这样，如果整个都做干干净净的话，其实看起来军武的感觉、也太普通了，而且看起来蛮像一般市面上房间卖的玩具 PVC。对，所以我想要稍微花点功夫，然后稍微考究一点。所以美少女的部分，你希望可以。白白净净一样跟对，然后配上身经百战的比较有重量感的装备，对，这次我是走那个风格，这样子比较酷一点、啊，毕竟它本来就是一个比较冲突而创造出萌度的东西，那希望两边都能更完美的呈现，这样对对对对。而且老师，我想要问你的是，像老师你以前有没有经验是组钢弹？有，其实我们早期都是玩钢弹的、啊。因为像我最近啊去买模型，我就会发现舰娘他们的构造很细，我觉得似乎是不是比钢弹组起来会更加的麻烦一点？其实不会，因为舰娘它就是比较像巡洋舰或是一些二战的一些重型舰下去作为它的参考资料，所以说你假如是做的是巡洋舰，或是像潜水艇。它的装备比较简单，那它舰艇的部分它就用的比较少，而且比较不会那么复杂，构造比较不会那么复杂。那我这次做，因为它是属于扶桑级的，扶桑级其实就跟大和舰是同等级，是属于重战舰，所以它就会有一些主炮、大炮，或是一些舰桥、或是防空炮等等诸此类的东西，所以它就会炮比较多，你的构造就比较难。对啊，我就看他们手哇，好多那种东西哦，我就觉得哇，这组起来应该很麻烦。不过现在因为舰娘它如果卖成品的话，它都有类似这样子，那它已经帮你分件。分的比较大块，那你回去的话稍微简单一个拼装就好。对对对对对对对，比较不会那么难。那像我们这次我做这支一样，也是 GK 模，是白模。好，那它分件就分的相当的细，它零件算一算，大概大大小小大概80几个吧。哦，这么多，你买这回去大概10件吧。对啊，对啊，所以会做的比较麻烦，但是成就感又不同。细啦，对。那老师特别选三层，是因为自己比较喜欢吗？
因为他整体的风格我相当的喜欢，他看起来他的穿着是巫女的风格，然后加上他的装备跟其他的剑娘比较不同，因为其他剑娘他可能剑艇的部分跟剑炮的部分比较连接，他零件比较大，但是三层他反而是支架比较多，他很多镂空，然后都是用中空支架下去延伸的，所以它看起来它的魄力比较有机械，对它比较有重量感。那如果跟大河比起来的话，它的难度也比较高。然后我想说，也你要选一个可以展示技术力的东西，就是它，就是它了，而且又喜欢。所以是喜欢巫女吗？对啊，讲那么多，还是他自己喜欢。啊、这边有讲说，因为你有老师有提到那个旧化的部分，对，可以再跟我们更稍微详细点讲，就是旧化方面的，比如说遇到的难度或者是方法之类的。我因为比较少接触，然后所以这方面我比较不熟。我当刚开始在做的时候啊，因为我。没有什么旧化的颜料，因为本身我们做美少女不会用长期性的，所以我就跟朋友借一些军模用的一些颜料。哦，对，所以刚开始我洗那些旧化的时候，老实说我也不是很顺手。哦，对，因为我们要做出一些生锈感或是一些损伤的感觉，刚开始做我们会容易做过头。哦，都变成太破烂了。对，但是。你太破烂的话，反而人家讲说，哎、欸，他身每每一个女孩子身上套一件破烂的装备，也怪怪的。所以我又砍掉重练，就重新整个洗掉，又再做第二次。但做第二次有稍微比较顺手一点点，但是洗出来的那个像是一些锈斑啊，或是一些成那个掉漆的部分啊。我还是没有掌握的比较好，所以我又再洗掉一次啊，这么多次，大概做了大概第四次吧，我才稍微抓到一些要领，因为哇塞，这种东西我朋友也只能给我一个指针，一个方向，一个指针，对对 对, 對。那模型这种东西，大部分都是还是要自己去亲手去做，对。那好显示 GK 这种东西，它可以洗，然后如果真的就做坏了，就整个送香水洗一洗，那我们再从头再来。对，所以可以累积经验。它的那个部件不会被腐蚀，不会被腐蚀，不会腐蚀。对，哦，对，它比较如果像钢弹的话，做失败就可能就对，就没救，就比较麻烦一点。嗯，对。所以这次也算是新的挑战，以前都做皮肤光滑水嫩的美少女，突然要做旧化的甲板这样子之类的，就会觉得很辛苦这样。不过。还是很期待啊！之后如果有机会可以跟我们分享成品，对啊，完成品可以再带来给我们。OK OK， 没问题。好，我们这边有一个热腾腾刚出炉的2015年秋季女主角选拔的排名。那我们跟老师一起来看看这些角色排名分别落在第几名。好，老师帮我们猜猜看，还是老师已经知道了吗？嗯，不知道，还不知道。对，那我们来看看好了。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是什么？天天，请问您今天要来点兔 兔子？天天做理事。下面一张也是同一个，就是对香风。这部动画这阵子很红，是不是？哦，对。中物人。落地。你看他的那个胸部是 P 上去的吧？谁会长这样一颗一颗啊？有没办法，他动画的走向因为比较属于后宫，比较后宫系的，所以。所以就女主角都比较有身材，对。可是他这个真的是分太开，我觉得太一坨喷出来，你知道吗？感觉可以拆卸。下面有一张宝灯心爱，就是兔子哎、对。东小鸭，终结我都没看过，完蛋了。炽天，这部我也没有看，连这种都很新的番我都不知道了，真的。下面一张。哎呦，是不同一个兔子，到底有多少女角？都是萝莉，他们说喜欢萝莉啊。高藤麒麟，好帅啊，这个。这也是萝莉啊。哦，总共有八个。哦，八个要我们排是不是？好难啊！我对萝莉属性。我觉得一定是那个双马尾拿枪的第一名啊！不对，我觉得是那个什么香风自乃应该会第一名。香风自乃。为什么呢？我不知道啊，因为我看他就是一副会被大家喜爱的感觉。萌萌，然后又五口，他是五口吗？不算是，应该是天然。他是妹妹啊，妹妹属性、哦，妹妹属性，对，妹系的。所以你觉得像？而且这一阵子，我们一些台湾比较喜欢 cos 的一些，在 FB 上人气比较高的一些女孩子，她们也都有在 cos。
香风自来，对，因为这种比较好抠一点了。对，而且目前他装可爱就好了。对，而且目前他在日本亚马逊的 PVC 的订单也是第一名的。那他就第一名了，是不是？是不是？我是不是很有很？哎，好猛！那你猜，最后一名，你猜最后一名。好，图片回来。图片给回来。感觉是刚刚那个很像，哎，图片。最后有点是不是宝灯心爱？我觉得是人也忍最后一名。人也忍哦。嗯，人也忍不会哦，他人气提升。物语系列不是在台湾的人气相当的高、哦、对，你要想一下，小冷他物语系列已经有很多角色，只有他上来的那一定是对的，是不是？他是物语目前不败的角色，所以他人气是宝灯或者是同间吗？不行，我一定要想一个，我也要想一个，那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们做这边的最后一名吧。要想一个已经感觉属性有点过气的，那我觉得是小雅。小雅是哪？就是宝灯心爱，我觉得是小雅。我觉得宝灯心爱。啊，请你猜一个，请你猜最后一名。我觉得宝灯或者是同间、啊。你一定要选一个。一定要选一个的话，宝灯好了啦。是不是？好，那最后一名是谁？老师，你觉得最后一名是谁？老师？嗯，我觉得落地骑士应该有可能吧。哦、真的吗？是因为太奶奶是因为太肉了吗？不是，他因为他是轻小说，然后在台湾的、粉丝比较没有那么多啦。因为今天要来点兔子，他是这次秋番，他算第二季哦， 对，然后第二季他有点超成本制作，所以他这次就展现了相当的亮眼。对。好吧，那我们有答案可以看吗？请问最后一名是谁？哎、欸，最后一名是啊，是小冷呢？这是小冷哦，真的耶！我直觉求了。哎、欸，其实小冷好像在很多男生很喜欢。那条件是大家也说小冷应该前三名呢、啊，可能近期我们不知道吧。哇。好吧，反正我一部都没有看过。有啦，那个什么兔子，那个是不是有叫起来很诡异的那个女生啊？是不是那部动画？叫起来很诡异，就是她在里面大叫会很奇怪，是那部动画吧？应该是吧？好吧，算了，没有人理我。好，他们会理你，可能是一分半之后，好不好？好，也是啊，也是。好，为什么？哎、欸，不对，这个已经问过了，我们上次问过了，就是老师上次已经有分享，就是关于自己。为什么会喜欢上美少女角色啊？然后什么开始啊？那都有分享过了。这边有问一个上次没问的，下一个想制作的角色有已经有想好了吗？还是你心中有很多很想做的？目前如果三成完成的话，是还没有看到喜欢的。目前哦，这样子。对，因为三成如果要完成的话，可能已经这个月十二月底可能会有点难。可能会差不多在一月中旬才有可能会完成。对，因为这次我还会做一个海洋的地台，等于做海洋的场景，对，也会一起制作，所以会稍微费时一点。对，所以目前的进度，大概可能会到一月中旬去了。一月中旬哦。对。那边才会完成。其实一月中旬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快的。对啊，我自己觉得这个东西好像要搞很久。对啊。也不会啦。很久了吗？因为那是三成，其实有别的网友手脚还蛮快的，已经完成了大概80%，但是它就像一般的这样制作而已。Oh, okay. 对对对对，而且它目前也只有公布一张照片，它目前是人的部分它已经完成了，但是我是。相反的制作哦，你想先做配件？我先做配件，然后因为配件的部分，我自己还加了蛮多细部的一些东西，还有包含去买金属蚀刻片来增加它的细密度。哦，所以我做的进度会比较缓慢。当然啦，因为 GK 大部分都是算是自己要再多下功夫下去的。对对对对对，你可能如果只是直接斗起来，然后直接做一般的涂装的话，那当然是很快，可以很快。对，所以做那种东西可以很快，也可以很慢、啊、就是看自己 要把它弄到多好这样子。好，那这边要问那个美少女游戏相关的问题，就是要想问说，如果想玩美少女游戏度过一个浪漫的二次元的圣诞节，因为快到了嘛，请问老师会推荐哪两款呢？这里好像已经有你的答案了。对对对对，我们先看一下第一款。好，有字卡介绍。然后兔子又出现了。
兔子也在里面吗？对，这个是不是某一个公司或者是出版社之类下面的人物的大集合之类的？不是，它这一款它的玩法是跟初音未来一样，它是属于音乐游戏。哦，对，然后它网罗目前人气最高的一些动画、一些声优，它主要它主打三个平台，一个是音乐游戏，一个是动画迷，第三个是声优迷。OK， 对，所以它的市场相当的广泛。我们有影片。可以给大家秀一下，超多哎，对，三个愿望一次满足，所以他可以一次攻打很多市场。哎，真的哎，应该成功率蛮高的吧？你说没有都没有都没有，对他找到了刚好全部都不同的声优。可是这些愿意，这些愿意让他收入的动画，应该有一个共通性吧？就都是美少女，就这样。对啊，都是美少女。鸭入口，哇，这个好可爱哦、喔。他是那个原大吉。对啊。哇，好多我都不知道，我比较平常少接触这种。苍之剑剧场版这阵子才在台湾上映而已。啊。哇，实在是偶像。太扯了吧。哎、欸，这真的是超豪华，这部玩的。对啊。好可爱。这部应该明天就发售了。啊，原来是还没发售的。是还没发售。所以你期待中吗？对。手脚快点，应该今天晚上就可以拿到了。多好，就搞不好连开箱我都出来了。也太心急。对。哇，歌超多是不是？是他们收录曲是不是？对。等下，这个也算是哦，这也算是美少女游戏，因为里面都是美少女的。对，因为这一阵子日本他们美少女游戏平台反而都一向，因为你只要用 PS4 啊、P3 市场现在几乎日本有点快半放弃的状态，没有在上面开发游戏，没错，反而只有在上面卖一些 DLC 小品，对对，或是一些怀旧游戏，对。那你想用 PS 做美少女游戏，又太浪费主机资源，而且消费者会骂我花那么多钱，然后买一些图，买一个高级游戏，然后用 PS4 再玩，太浪费一些那个主机，对，所以他们这阵子反而都会往手机游戏，要不然就往 PS Vita 上面移植，对，所以目前美少女游戏都只能紧缩在掌机。对啊，不然就只能玩。为什么 PS4 还是可以很爽啊，就很高画质。还是有啦，但是PS4 的美少女游戏都属于要么就是破衣服啊，要么就是走比较有动作有 3D 之类的吧，应该。对，那个闪什么闪乐千。闪乐对对，但闪乐的话，你感觉 CP 值又没有那么高，而且 Sony 在前阵子他又那个 Plus 的会员。它又释放出可以免费下载，对啊，它已经解禁了，所以就变成说，美少女游戏啊市场又缩小。那如果说美少女游戏，我不知道，生死格斗、海滩排球算不算？对啊，没有，其实我一直都想说，美少女游戏应该是要还是要跟恋爱有关系，就是對主要还是主打二 D， 然后跟恋爱有关系才是我心目中比较恋爱养成游戏。对对对，比较像是美少女游戏，可是现在都好像比较少这种，他都会弄成别的。对对，像说到 PS4 那些的。文泰老师说：“你 PSN 还没有加他、欸。”哎呦，你加了对不对？你说你给了吗？我没加，他没有加我啊。他说他加你加好了。乱加、哦！其实我跟文泰老师特别交代说：“哎、哦，文泰老师真的很积极呢。”我忘记了。文泰老师积极呢。文泰老师，我就会给你啊。我忘记了。好。哎，讲到哪里？我刚才想说，你要跟我说，文泰老师要送我 PSN， 怎么这么好呀？也是跟我要 PSN 呢、啊？哎，搞什么啊？对啊，就是说现在都会把题材弄到别的，比如说音乐游戏就蛮多的。对对，音乐游戏，比如说偶像大师之类的啊，或什么之类的，都是音乐游戏。然后你刚刚说生死格斗也算是美少女游戏，可是它就是打架这样子。对。然后就比较少那种就是选选选选项冒险啊，然后谈谈恋爱之类的，就沙滩美女。
然后比较少才排球。你说另外那种，那都是 PC 了吧？可是但是 PC 都出十八禁的，对，PC 是主打十八禁的，对。然后如果你要玩比较纯情的，目前就手机游戏吧。对，手机游戏这阵子都打男性市场，所以对啊，他那些是真正的就是恋爱游戏吗？他不是那种氪金。老师，你就玩一下这个游戏好了，好不好？这就是恋爱养成游戏，你们怎么还在教室？都放学了啊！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新版的那个，哎，我等一下看一下，我忘记它全名了。这个就是恋爱养成游戏，我最近在玩的。是女生？这个是新的，它重新，这个是心动回忆，它就是之前我有下载，然后它这次好像是我不知道是重新弄，它画面变超美，然后跟以前的那个也都不太一样。心动回忆，所以是男主角，不是女主角？我是男主角。有东西要分享吗？有啊，老师，你有玩恋爱是不是游戏？玩什么？虽然是都女性的，我这一阵子在玩这一片。这是什么？这好像是《帝帝国》。这一片是等一下就会介绍，这一片叫做《战国明日香》。哦，等一下就介绍《战国明日香》。这个是、这个是最近让你废寝忘食的游戏吗？对啊，因为它的好处是重氪的玩家可以玩得很开心，那没有氪金的玩家。可以玩得更开心啊？对吗？为什么？他上次因为不好意思，这里读取比较网络比较不好。对，这边收讯比较不好。因为《战国明日香》它原本是日本的一个网页游戏。网页游戏。对，它原本是网页平台的游戏。那它这三个礼拜才上架，才在 Android 才上架而已。Android 是 iOS 还没有？还没有。iOS 它现在还在 delay 中，因为他们系统目前还不是很稳。但是官方就是说，他为了弥补那个 iOS 的玩家，所以他只要 delay 从三个礼拜前发售那天 ，Android 玩家开始玩那一天，他只要 delay 一天，他就补十，等于是补十颗钻石。哦。所以对，然后到今天 Android 玩家不就很不爽？但是已经先晚了，对啊，所以 ISO 玩家，现在官方的推特他们说，他们现在已经可能要送钻石送到脱裤子。对啊，好爽啊！因为这款游戏它为什么无氪玩家他会玩得更开心的原因是，这款游戏玩家就是力量，他利用继承他网页游戏的系统，因为他所主打的是战国时代嘛，那跟我们三国时代一样，国与国之间，我们大家为了友好，我们互相进贡，我们互相成贡品。那这款游戏会好玩，是因为它，你看现在线上会有一些玩家，他们都在聊天，可以跟他聊天，对，包含日本玩家或是台湾玩家，其实它里面目前我们台湾玩家、香港玩家跟大陆玩家也都有进去玩了，所以它伺服器是同一个。对，目前是同一个。对，然后它有一个系统，日版游戏啦。对，它有一个系统，就是像刚才那个互相呈现成贡品的系统，叫做剑礼。对，宝剑。的那个礼物。对，所以目前玩家只要在上面喊说，哎，有人上去，我想说啊，能不能跟你交换剑礼啊？你只要喊出这一句啊，瞬间上百个玩家就全部都送给你。为什么？会涌入？为什么大家都愿意送？我送你，我也可以得到你的礼物。那大家礼物会互对自动回礼，所以会互相分享，所以玩家就是力量，好互动，对，超级送礼 game， 对，像我现在画面上就两个玩家送给我剑礼，那我还没有去收取。日本版本它没有繁体版，目前还没有繁体版。对，那它主要游戏类型呢？对啊，类型是什么？它算是复合式的，像我现在。屏幕上看，这是我的领土，那就是属于战略。现在就是属于战略，就是养成，我是可以把我的统治的领土。那就是很像《世纪帝国》啊。对，有点像，但是他把他的另外一个魅力，他把日本所有的武将全部女性化。哦。对，就有点像炼姬无双一样。OK。他就有点像炼姬无双一样。对，他就把全部的武将全部女性化，然后邀请。多数的日本一些有名画家跟名声优哦，对，好，我们好像也有这个游戏的介绍影片可以看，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好了。みんなのもの、出陣じゃ！いらっしゃい。何がお望みだ？
必ず返してみせる。勝利をこの手につかむです。画风其实还蛮美的。对，很日系，所以你喜欢和风的玩家会对这篇爱的四声。哦，只要他都是 多人互动啊，他除了可以交换剑以外，还可以你只要打一些战国名将，像明治光秀一些反将，你都可以绕线上的朋友一起来帮助你打死他。对，所以他是属于分同乐式的，共斗。对，而且他的战斗系统可以选，他可以选自动，所以你只要像我们比较忙的人，或者说上班偷玩，对，上班偷玩，你只要点一个 auto， 他就自动让你战斗。对，超需要。所以这个系统受到日本很多玩家他们的称赞。对，他现在这个，那他的网页版还有在。有网页版有在经营，但是那会互通吗？还是其实是不一样的版本？是不一样的。哦，对。可是他刚刚影片上面已经写 APP 啊，不，那个就是 iOS。他们预告就是说一定会上，一定会上，但是对，但是苹果的审核比较严了，严格比较慢。对，而且他们这阵子就差不多，他们一直在系统，尤其这么多美少女，他们更要谨慎一点。对，而且我觉得台湾应该也会代理，因为他有市场。对啊，对啊，然后他可以同时满足一些比较喜欢玩复合式的游戏的玩家，喜欢战略的，对，喜欢这种练功收集角色的，喜欢战国历史背景的人，喜欢美少女的，通通都可以这样子。嗯，对啊，像我也蛮喜欢战国人，我就会想说，哎，我想看一下我喜欢的战国人物到里面会长什么样，变成女生之后，对对对，可是变成女生会是怎么样子？好正啊，忍不住就氪个几千块下去。他抽回，对啊对啊，因为重氪的玩家当然就收集角色为主，收集角色或是他们的武将，当然都是一些名将。那无氪金的玩家，因为他这款游戏比较好玩，是他有点像以前的三国志，就是说你没有用的武将，像一些你讲我们抽两星或三星的武将，通常都是不是很好用的，但是他们守在城里面，你增加他们的忠诚度，你城里面的设施。都会上升，那设施它就影响一些比较强的武将，他们出征的时候，他们的威力啊，或者是他们的血力，他们在家里面帮忙。对，这边是内政官，对，内政官，那能力好就出去打仗，能力差就守国。对，不像其他游戏只能待在仓库里面，永远不会就是直接卖掉，只招三星，这些至少还可以做一点事情。真的，对对对对，所以这游戏还蛮耐玩的，不错啦。通常一个晚上可能在那边收件，你就收到手软了。哇，所以我都不太敢乱喊，是真的很空闲的时候，因为我觉得你喊了人家给你，那你没有去收，你没收的话，其实对方也收不到你的。我最喜欢收礼物了。对，所以你可能整个晚上你就花在那边收礼物，那模型就不用用了。哦，对，所以就不太敢喊。太忙。对对对，但是它有自动收礼就好，你雇一个秘书帮你收礼。其实很多玩家是反映说能不能自动收礼，一键收礼。对，但是我觉得那就比较没互动性了啦。对，而且你去收礼的时候，你会去到他的城里面，那你就可以去看到他的设置，看他经营的状态，看他人口，对。所以也是算一方面，也是可能官方有点故意的啦。如果你那么方便那么爽，那这样子，那大家不要氪金啊，就韩剧啊，请给我礼物吧。那大家都坐在那边收，也是对。所以你想要多点收获，你就要多点付出啊。是的，对。好啦，今天老师还要教我们一些制作人偶模型的技巧，哎，是吗？我们这边有一个算是修理吧，小小的。对，因为像大家可能收看这频道的玩家，可能多多少少都会收集一些像扭蛋精品或是 TTC。 对对对对对对。那尤其假如像扭蛋或是精品，像这盒就是精品。嘿，对，然后我又给大家看它的毛病出在哪里。它因为他们用的塑胶材料比较差，嘿，所以他们就可能会很容易会有出油的现象。出油？哪里会出油？老师，你这个可能要拿去庙里面。所以我们要用洗面乳彻底清洁它的 T 字部位嘛？太恐怖了！尤其是像扭蛋或精品，它出油的几率又更高，因为他们用的材料比较差，低阶一点。对，那现在因为PVC 它都走高精致路线，又走高单价，它稍微品质控管它比较好一点啦。但是其实PVC 我们有做实验过，其实。
再怎么好的 PPT 大概三到四年吧，你只要有拆过，或是像我这样，我这盒我是都没有拆过，到今天我要上节目前我才稍微把它打开一下，我没有拆它一样也出油啊。对，那你讲怎样出油啊？嗯，你看它有没有油油亮亮的，那个不是漆吗？不是，所以摸上去会油，等一下油油的，会还会黏黏的。等下我会拿出来，你们可以摸看看。我不知道。对，其实它的原理就像我们现在我们的一些运动鞋或跑鞋或是休闲鞋，我们都有一些环保胶料。对，因为日本他们也知道说这种东西会伤害地球嘛，因为毕竟都塑胶的东西。对。所以，然后你看我们鞋子脚不穿的话，你脚摆在那，你脚没有用防潮箱的话，大概两三年吧，它鞋底就开口，就开口笑，自动开口笑，它自己它自己会风化掉了，对，它自己会氧化。那 PVC 它也一样，那 PVC 你更不可能去动它，你可能一放就是好几年了，啊、就放在柜子，顶多它长灰尘，你拿下来刷一刷一刷而已。对，那加上我们有室内有温度或是有湿度的变化。它都会产生，让它会产生，就是说它会氧化作用。那氧化作用，塑胶它就会释放出它的塑化剂。那因为它要把它塑化剂给释放出来，那它才会开始风化腐烂，对，才有办法被泥土给分解掉。对，所以这是一个环保的设计。但是，因为你不这么做的话，可能他们以后卖 PVC 就那个国际的那个环保组织就会来关心，那这种东西就没办法贩卖。对，现在环保意识抬头，所以反而 PVC 都会很容易发生这种问题。嗯，对，那这种问题其实是蛮多玩家他们的困扰啊。哦，对，那也不是不能救，其实是可以救的。对，那今天要来示范一下，出油处理教学。对，我们有图片呢。哦，四张不一样的脸，这是洗脸呢。哎，那个是不是洗碗的吗？对，沙拉拖。对啊，沙拉拖很久以前沙拉拖不是吗？对对对对对对对，因为我们因为沙拉拖它可以分解油脂吧，你也知道，像那个洗碗，对啊，再怎么油它都分解得掉。那包含 PVC 它所分泌出来的油脂，它也可以把它软化，也可以把它算是减轻，减轻它的那个油脂，还有居然。对，所以我们第二步骤都准备沙拉拖，还有就是高密度的泡棉。嗯，那我们第二步当然就是把它浸泡。嗯，对，浸渍把它泡渍。那如果你的 PVC 出油的越厉害，那就要泡的越久。嗯，对。那其实这个方法之前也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有的人就是说哦，我要洗 PVC 很麻烦。那其实我们可以用爽身粉或痱子粉。嗯，你就 PVC 拿一个盒子。让它躺着，那我们就撒满了爽身粉，对，然后爽身粉撒好以后，你不要去动它，大概放个半个小时或一个小时吧，那个爽身粉就会把它油脂给吸起来，那它就会变成块，那我们再用那个干净的刷子把它刷下来，这样就可以了，对，这是比较简单的方法，干洗澡，对。那海绵，我们建议说使用那种高密度，叫做科技海绵，科技海也有人叫科技海绵，对，因为它的那个清理的效果相当的强，所以我们会建议用这个东西来清理。好逗趣啊！笑得很开心，笑得很开心。洗澡沙，好。那洗好以后，你就用了夹子把它夹着，让它自然的风干。千万不要用吹风机吹它，会软掉吧？不是，越吹它越出油。啊，真的、哦？因为它已经它已经开始风化了。那它如果遇到高温，它会出油的更厉害。对，所以我们通常都放了让它自动干燥。那这一罐是我们模型专用的保护漆，也是小王这个乔老师最爱了。对，玩模型的人我家里也有一罐。那洗好等它干了以后，我们就用这个保护漆把它包起来。对，一方面可以消除它的油分。那有些朋友他们可能会有 PVC 带出去外拍的那个习惯。如果你各位朋友如果会带出去外拍的话，我建议会多喷个几层。对，但是今天这个处理的方法是一般我们都是说，哎 ，PVC 它有出油现象，但是还不至于褪色。像这一尊，它已经有褪色现象了。
哦，对，你看它放多久了？哦，这只哦，大概4-5年有了吧。哦，对，但我都没有去动它，因为这尊是当初我们那时候办活动的时候交换礼物换到的。哦，对，所以我就换到，我就直接把它丢到我的置物柜，就没有去动它。原来是觉得不想要的。对，你看，你看它的肤色有深浅差很多。欸、真的有哎。对，它原本它的肤色其实会像这样子，比较接近一体。对，那哦这样哦，对，我还以为是泛黄哎，哦有一些对还泛会泛黄，颜色不对啊。今天像如果这个大家看不清楚，带一个最简单的，像这一颗头我就有做处理，那这一颗是还没有，这一颗我已经有先做像刚才那个处理了。嗯、这颜色是本来就不一样吗？没有，它已经褪色，你看它里面这里就比较深哦，然后外面这里、啊、所以是褪色、哦，它会褪色 ，PVC 会褪色、哦，那这个也是一样有褪色，然后我处理好。哦有化妆什么？这个比较粉嫩，对呀，對啊、是美妆大师因为没办法，因为它我们通常啊 ，PVC 它跟钢弹一样，它有所谓一个成型色。对，通常它会发生问题的地方就是它的成型色。那我们人形模型啊，它最浅的颜色其实就是肤色。哦，对，它要有一个最浅的肤色去当它的成型的颜色。一方面，我在。工作的时候，因为譬如说他肤色都已经上好，我就可以省去肤色的上肤色的工序，嗯、因为肤色最大。对，那生产线今天下来的时候，因为我其他肤色它又是最浅，我其他颜色可以盖在它的上面最好盖，而且我不会影响到它的颜色。所以一般我们发生一些像出油或者是开始已经褪色的现象，都是从肤色它一定会开始。那其他颜色因为它是后置的，它是盖上去的或是喷上去的，可能就慢一点。甚至于不会变色哦， oh. 对，甚至于也不会出油。你看，等下这一盒，啊、所以真的是皮肤才会出油哎，对，只有皮肤才会出油，跟人一样，真的哎，对，所以通常我们都是会补颜色的话，通常都是肤色。那第二个大概就第二个颜色比较容易出油的地方，第二个就是头发。对、欸，老师，那你要直接哎、欸，这是跟人一样，直接教学给我们看一下。这一盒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出油，因为我怕有的朋友或许他这阵子可能才接触所谓的模型，他没有，还可能没有发生这种现象。其实我也没打开这样仔细看过它、欸，真的、哦，因为我就觉得摆在里面它不会坏掉啊。其实会有，想要拿出来、欸，对啊。其实回去检查以后，而且你发现它有一个很重的塑胶味。哦。对它，其实它已经开始氧化了。啊，大陆买的。没有没有的，不是，你知道淘宝买东西回来都好臭，不气味大。不敢怎么说，我跟你讲，就算是日本厂，他们也是 made in China， 不可能 made in Japan。但是因为这阵子大陆的通膨太严重，还有他们现在可能一些政治上的因素啦，日本是有稍微把一些生产线移回他们日本厂，对，像是一些大厂，他们有稍微移回来，那。比较高精密度的 PVC， 他们就自己生产。哦，那但是像这种精品类的比较简单，我还是给大陆生产。嗯，对。那他们虽然有在做品管，但是老实说，大陆人多多少会混啊。员工会混嘛，那品质多少有时候会差的会流出来。嗯，对。那给大家看一下，它相当的油。我想摸。哎，真的还黏黏的哎。你真的哎。又油又黏，你摸摸看，我摸我自己鼻头就可以了。又油又黏，哎、欸，真的耶。对，你看没有拆它，它一样会油油黏黏的。没洗。对，那像这个地方它有上漆，你看它就不会。这是皮肤比较那个。对，因为它的成型的颜色就是这个颜色，而且它褪色的相当厉害，所以它有颜色的地方不出，是因为它的那个。盖在颜色下面就没有跑到表面上。对，因为它这种是塑胶用的漆料，它是属于后置的，就像我们刚才那个洗沙拉托洗完一样喷漆的道理是一样的，把它包住它就不会了。哦，对，就等于有一个盖一个膜上去的道理是一样的。那这个就是我们还没有处理的时候的样子，真的很油，没洗澡。它连侧乳那边颜色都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对，因为它譬如它这个阴影的颜色是后置的，对，所以这是它的成型色。OK， 就差很多。那后面这阴影是他们可能大陆的员工，他生产线出来以后，我后面我再喷一下，然后再往下一个单位送，对，我就喷一下这样送，所以它这个地方就不会褪色。
那我们会褪色都是基本色，对，通常都是这个问题。那我们要怎么来修复呢？其实如果我们的朋友刚才做满上面的那些步骤做好以后，包含上了漆料以后，其实它问题就可以完全改善掉。对，但是如果像有些朋友说，哎，我的 PVC 可能有些很大一尊，对对，那很大一尊的话，像我们会做模型的人，我们就会把它丢到热水里面去煮，就是在还没有清洗处理那些就是这样整尊，那我们丢到热水里面去煮，因为其实塑胶跟塑胶是不会结合，所以它一定是用瞬间胶，它一定是用瞬间胶去粘。对，煮可以把它煮开的，对，煮开你就烧锅开水，然后就把火关了，然后就把它丢进去，泡着，大概30秒就够了吧。30秒以后，这些零件全部都可以扒下来。对，它变得很软很软，因为塑胶遇到热变很软，但是你不要怕，因为它还扯不坏。对，除非是可能有一些像小零件，你假如像说这只它这些绳子这些腰带之类的，对，它这种小零件可能一扯就断。那假如像头发，我要给它做整只比较完好的处理，我一定要把它给拆开来，然后分件。对，那我们就会先丢到热水里面去煮，然后把它分件。分件完以后，我们才会去像是清洗去处理这些出油的部分。那像刚才大家如果完成上面那些步骤以后啊，摸起来是比较不会那么油，也比较不会那么黏。但是你摆的脚不理它，它又会再回来。对，所以这时候一定就要用透明漆去喷。就那个漆喷完之后就完全没事了。对，就完全没事，除非你有在外拍，或是说你的置物柜，你摆设这些模型的置物柜，它是阳光直射。对，尤其是阳光直射的话，你大概这些 PVC 模型啊，除了会出油，还有会黏。是不会融化，但是会变形。变形啊，会变形，而且会褪色的更厉害，因为 UV 真的很恐怖，对，紫外线很可怕。所以通常只要一般的模型的话，你只要做满刚才我介绍那些步骤，基本上 PVC 模型就可以保存了很久。有的观众一直在问说，可不可以一买回来就直接做出？可以，当然可以。对，当然是可以的。但是有一些模型，譬如说，他会分说，欸，我有些地方他可能像原本如果这一只的话，他原本这个肤色如果没出油，他是很平光的，就像这个一样是平光的。那他可能衣服会比较亮。对，那各位如果要做喷透明漆，因为透明漆它有分光泽、消光跟光泽，对，那可能就是会比较麻烦一点啦，因为如果他有些地方可能特意说我要做出那个衣服的质感，就是说皮之类的，它本来就有光泽，然后你把它喷成消光，对，让它喷成消光的会稍微比较麻烦。不过，如果各位观众们，如果你们家里有在做模型的，有工作室的话，其实可以免除这个问题，因为做模型一定会学到遮盖。对，对，我不知道乔老师有没有教你们遮盖，他没教，他没有教，他不会教，真的，哦，我在想说他没有教你遮盖，他就算有教，我们也不会记得，这样子乔老师会伤心。对，可以先做一些遮盖，对，要不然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一些珐琅漆，珐琅漆它不是可以擦拭吗？像乔老师如果教你们入墨线，他就教你把一些对线条擦掉，对。对，那个珐琅漆是可以拆，它珐琅漆它有卖透明漆，对，可以买回来调。那我们喷完消光以后，我们自己用喷枪去喷它的透明，把它喷回那个光泽。那我们喷超过的地方，我们可以把它擦掉，对，就可以擦，就先等一些，也是先遮啦。对，就可以用这种方法。OK， 对对对对对，那。老师，你带的这些工具是要化妆吗？对，没有错。如果有发生像褪色这么严重的话，像这个一样这么严重，等下这个是感觉有点苍白了，对，都已经几乎快没有肤色，已经贫血状态的话，我们就会用简单的方法。其实如果有在做模型的玩家，他当然会自己上模型漆啊，对，就上珐琅漆，对，珐琅漆它有肤色，把它喷完以后，因为珐琅漆可以擦，那只要喷到眼睛的地方，我事后我再去擦就可以了。其实喷模型漆是比较一劳永逸，对，会比较好。那一般的玩家可能说，哦，我不可能为了我那几尊 PVC 买些设备去学这些技术，所以我们用最简单的方法，就用粉彩。对，那粉彩的方法最简单，其实就像女孩子上妆是一样道理。帅啊！对，那模型化如果
其实粉彩的话是比较好买啦，所以我们一般都是推荐粉彩。那如果各位观众家附近有所谓的药妆店的话，或是有些康士美之类的，其实可以去买女孩子用的粉饼。对，粉饼颜色更漂亮，而且粉饼上妆它会咬得更老。哦，这个可以咬，它真的像人一样哎，它不会出油。对，因为这种补救方法，除了救 PVC 以外，还有一些就是像如果有在玩芭比娃娃，或是有在玩滴滴娃，一些一比四大型的娃娃，哎，对对对，他们也会帮他们化妆，道理是一样，会上妆，会补色。啊，我突然想到芭比娃娃好像出油也是蛮严重的。对，芭比娃娃可以后面都亮亮的，亮亮的，对，芭比娃娃会更严重，因为它整个就是素体，这整个都素，它素体，对，它是穿衣服，它根本没有上颜色，对，所以它出油褪色的更厉害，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些方法去救回它的颜色，但是，用粉彩的话，因为它可能会掉，所以我们通常不建议直接，上完粉彩以后就把它放回去。哦，对，还是要上喷。如果对，我们会喷像那个画粉彩画，它不是有一些定稿胶？对，就是我们上完模型用的消光透明漆以后，再上完粉彩。我们再用定稿胶把它给，所以是先上漆处理完之后，然后先上消光漆，然后再用粉彩涂，然后再上定稿胶。因为上那个消光漆还有另外一个好处是，因为如果我们洗好的状态，其实洗好状态也可以直接涂。哦，对，但是你只要涂的不好，像有些人他可能，哎，我男孩子他可能我没有化过妆，我没有擦过粉饼，他可能涂的不是很均匀或涂的不好的话。对，不是太白了，太白，颜色没有抓好的话，你知道，那你有上模型保护漆的状态，你可以拿去洗。我洗一洗，粉彩洗掉，我回来等它干了，我再来一次。那你只要没有上模型保护漆的话，它会咬颜色，它会把你的粉彩咬住。对，那你可能会洗不掉。那洗不掉的话，我们可能就用海绵砂纸，或是砂纸去磨它。把它磨掉。那老师，你帮我们示范一下好不好？好。对。就用砂纸，用海绵。像我的话，我会比较喜欢用，这个是日本厂商出的啦。对。它有出一系列，但它这一系列是给人形用的。其实你看，它就是粉饼，女孩子用的粉饼。很像。它就是，它是啊，对，它就是。它不是专门补个妆就补。它不是专门出给模型用的，它出给模型用的，但是它刚开始是给军模，所以它都是出一些像泥巴颜色啦、沙尘颜色啦，一些脏脏的颜色。可是我可以问问，这个海绵是什么做的吗？它有一个很奇怪的味道，哎。它像那个素描的那一个橡皮擦的味道。会吗？素描那个软软橡皮擦没有啊，还蛮香的，肚子好饿。没有，没有了。好，老师马上帮我化妆好了。好 ，OK。我要站着看。那我们准备一支水彩笔。对，我们尽量不要使用它里面那个笔，因为它比较不好用。对，那像你看它现在褪色这么严重的话，我们先补一般的肤色。好厉害啊！天哪，帮模型化妆哎！老师好像那个美妆节目的那个师傅。老师你好像老师那个。美妆老师哎，人家牛人就敢比较，所以人家说，有些人说做模型，做模型就像化妆师一样，所以我们之前有一些学员啊，他们都是爸爸，所以我们回去说，你可以帮你老婆上妆，上妆的，就是像补颜色啊，然后如果有一些脸上有些坑坑巴巴，就像补那个补土一样。补土。老师说，如果我回家看我爸一个人坐在那边，然后帮那个化妆，我会觉得他很变态。为什么啦？爸，你怎么了？那我们这个粉彩啊，它咬上去会需要一点时间，所以我们上这个都是慢慢用。要一直重复。一直上。对，一直重复，一直刷。可是老师，像你有的时候擦肤色，有的时候擦橘色，那我们要怎么分辨哪里要擦什么颜色？阴影比较阴暗的地方，我们就是擦这个橘色。对，那它中间这个是基本肤色，那这个就是腮红。对，这個、就是腮红的颜色。哇塞！所以我们是一直反复这个动作嘛，会比较麻烦一点啊。有老师涂完就12点，是还不至于啦。也不简单，一只模型这样慢慢弄。对，真的哎，老师。那如果说处理化石哦，大家如果这个东西是在考古学，如果买不到粉饼或是像这种东西的话，那
我在这里我就顺便用一下粉彩的粉彩。那用粉彩的时候，我们就准备一张砂纸。那粉彩它的好处是因为它可以混颜色，所以说如果你觉得说，哎，它的肤色或它的橘色太深太浅，太深太浅，那我们可以自己混合。哎，好可爱哦，我觉得这个好美，美容美容课。真的，我以前是粉彩大师。真的。真的。我以前都会用黑板笔。好厉害啊！因为这个方法是比较简单，而且材料比较好取得啦。哎，对，不错，大家使用起来会比较没有负担。这会比较好上一点吗？也差不多。其实也差不多，但是它比较容易脱色。哦，所以你要上那个完稿。那我们全部上的时候，你就觉得，哎，那我们眼睛、眉毛这些怎么办？其实你只要棉花棒沾水，哦、就把它擦一擦，就擦掉了。哦。对，那如果我没有戴这个手套的话，比较有色泽嘞，你会把它，你的手会把它吃掉。对，会把它吃掉，所以我们会戴个手套。比较有气色，比较有气色，气色比较好一点。对，不然刚蜡黄。对，刚是刚起床的样子，现在上完妆，直接要出门了。哎、欸，气色好很多哎、欸，没在跟你开玩笑，没在跟你开玩笑，因为人形这种东西，玩人形这个就本来比较接近于比较真，我们。女孩子这种真实的她原本的化妆的样子，所以、哦、所以玩这个的话，会她的技法会跟钢弹比较不一样。哦，对，那钢弹哪有这样子的？钢弹就直接遮起来喷上去就好了，然后画个线，有的没的把它刻出来，然后腮红的部分我再稍微补一下。其实我很怕那个砂纸在磨的声音。以前小时候不是美工课啊磨东西，我都超怕，全班都在那边沙沙沙的声音，哦哦，鸡皮疙瘩嘞。刚没有声音呢？有，还有词，你没听老师刚刚那护膜的声音吗？哦。你真的有差哎。差很多。老师，等一下可以拿那个苍白起来给我们看一下。好。那我先把眼睛擦一擦，对，先把眼睛擦一擦，有点不可思议。好，这样就补好了。哎、欸，电视上看得出来吗？电视上可能比较看不出来，看得出来，只是我们调太白了。对，我们这边太亮了。那个用一下有一个对比，完全没差。有啦，有差啦。我的意思是说你深浅那个脸是老师帮我的，他深浅就差很多了、欸，对。哎、欸，真的有差哎、欸。所以用粉彩，你看大家都会轻松做到。那除了补肤色以外，如果头发像头发它如果有褪色的现象，嗯，的话，也是可以用粉彩去调了去补。对，也是可以的。因为像通常他们这些人形在做分件的时候，就是身体这个部分跟脸是一大部分，它是属于这个生产线会去生产的。那头发是另外一个生产线。所以。他头发可能他的基本成型色，譬如说他黄头发，我就是都是黄色，都是黄色零件。哦，对，那如果是黑头发，他就是灰色，他其实灰色的零件、哦 okay ，然后再去上黑色，这样才会有高光跟阴影嘛。了解。对，那灰色那地方就会出油、哦，那黑色的地方就比较不会出油。了解。对，所以通常会出油的就是肤色跟头发这两大部分是最容易的。好的。好的，今天真的很谢谢长知识，真的，这个真的长知识，我不知道我明天会出游，是比乔老师来太专业了。不要这样子，不要这样子，开玩笑，开玩笑。好了，老师好像也有粉丝团，对，这边有迷苦打油粉丝团，是老师粉丝团，其实只要搜寻也可以搜寻得到。对、嗯，这个名字中特殊，总不会撞你的。对啊，然后大家如果想要 QR code 扫一下也可以，或者是直接打短网址。好，那今天真的谢谢老师来这边，好，谢谢我们介绍，帮我们介绍游戏，还有美少女的这个化妆的技法。我们就要等待你的建娘完成。对 ，OK， 你的建娘完成，那就希望你未来还可以来跟我们分享。好，好，谢谢老师，那我们休息5分钟，等一下回来。好，谢谢大家。